大家好，我是艾尔的别致，我呢是一个辽阳人，然后今天录一首神曲送给辽阳在 YY 顶上的所有老乡们，希望你们点赞转发加评论，耶、yeah。说韩国小伙帅，泰国人妖挺变态，论帅哥辽阳多，不信你就看志哥，会喊麦，会唱歌，会讲笑话，会唠嗑，会坑人，会直播，会吹牛逼，会的多。翰林府、新世纪、木鱼石和欢乐迪，老相平、老京都、科普公园、少年宫、半岛驴，使劲喝，看谁都想叫大哥。护城河、养大鹅，全拿辽阳人没辙。童二补买个貂，四处貂忙了满天飘，工厂领开个。买车就为赶时尚，想找乐去科普，老头老太太跳舞，抄雪琴玩耳裂，盛产人才的好地界。说辽阳第一怪，下雨打车15块，你嫌贵无所谓，春节起步带小费。说辽阳第二怪，路边烧烤人人爱，夏日洗干马鸡，晚上地桌喝沙皮。说辽阳第三怪，公交全是老太太，扶老伴搀老头，手拎菜篮抱个猴。说辽阳第四怪，小区里地来种菜，茄子土豆大辣椒，城管物业都没招。说辽阳第五怪，修路没有扒的快，挖了修，修了刨，所有的管道一顿抢。说辽阳第六怪，平房旁边高楼盖，动迁户死命扛，断你水电雇流氓。说辽阳第七怪，道路适合拉力赛，全是岗净是挡，处处蹦子谁不忙。说辽阳第八怪，繁华路段惊乞丐，抽中华住豪宅，存款六位都有财。说辽阳第九怪，半路道上全无赖，光膀子捞纹身，做梦全想开大奔。说辽阳第十怪，钱包公交丢得快，三只手贼胆大，拿出个小刀把你吓。早晨上班满街堵，刮风身上一身土，早上出门19度，中午变成35。古有锄禾日当午，今有城管的满街堵，年度收入排倒数，日常的消费是1500。辽阳小伙辽阳眼，辽阳的丫头最迷眼，要想出门有惊喜，大喊别致我爱你。